奶奶临出门给你煮的，还热着呢。小圆，小圆，小圆，是奶奶。 你听说宫来了，他在等着你呢。听说宫，饿坏了吧？我就知道你在火车上省钱不吃东西。奶奶临出门给你煮的，还热着呢。还热的，是热不？来，吃。奶奶您吃。吃，饿坏了你。 进屋暖和暖和去啊，奶奶给你弄个暖水袋。喂，陈哥。喂，到家没？到家了。行。 你平安到家，我就放心了。提前祝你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